咳嗽病人哮喘是不是哮喘一种特殊的类型，还是哮喘一个阶段，还没有完全定论。但是我们国内呢，儿科咳嗽学者组呢，就将它定为是一种特殊的类型，它大家都有相同的改变，好像有气道的炎症改变，还有气道的高反应性，还有个气道重构，也有一些特异性的体质，还有一个跟家属有些遗传这些都有关系，这都是类似的。这个咳嗽病人哮喘呢，在成人呢有30%，经过几年以后会变成这个典型的哮喘，在儿童呢更高，大概54%，经过几年会假如不处理呢，会变成这个哮喘。所以应该是按照我们国家那个定呢，应该是哮喘一个特殊的类型，但两者之间有相同的病理改变，类似，一个程度轻，一个程度重。但不处理的这样，假如你这个有了咳嗽病人哮喘，不咳嗽的时间假如这个病人的咳嗽的时间越长，症状越重，治疗比较晚，那这个变成哮喘的机会就比较多。